通过 BIM 技术的应用，优化设备的空间布置，避免了交叉干扰，然后提升了功效，降低了成本，提升了工艺，优化了管理水平，真正的做到了精品工程建设。我们在这个银西高铁，就是千余链所新上了一台就是那个辅助监控系统，等于它能实现就是我们全所的全天候的监控，它能监控那个设备的整体的运行情况，完了还有那个为后期的检修啊啥了提供方便。